什么是音效顶点同步音乐起始？这个视频你一定不要错过。我给大家找了3种类型的短视频，给大家教会这个剪辑技巧，特别适合开头不知道怎么剪辑的朋友。分别是美食类、生活 vlog 类和品牌类。首先看美食类，抛弃一颗蔬菜没什么新意，抛弃之后有一个节奏的变化才能吸引眼球。比如像这位博主的这个视频开头，抛弃洋葱这个单一镜头其实没什么，但如果他用力拍这一下，洋葱突然变成皮牙子了，再配合合适的破坏音效，然后再把音效的顶点和音乐的顶点契合一下，这样的开头简直太帅了。那生活 vlog 开头想剪辑的不一样，也可以用这个思路，黑场到睁眼来一个上升耳鸣音效，然后再把音效的顶点和音乐的开始顶点契合一下，那一个不错的 vlog 开头也就有了。再看这个耐克广告片的开头啊，这2个人物张嘴的动作也可以这样操作。不难发现啊，剪辑不是堆素材，而是用音画节奏勾住观众。试试刚才我说的这些方法，让你的视频开头从被划走变到停不下来。下期见。